孔子来了！有颜回者好学，不迁怒，不贰过。回来了。哎呦，你今天很奇怪哦。你脸贴成这样才奇怪。嘿，你讲个什么话？啊，我平常也都这样敷脸啊，你都不会说我很奇怪啊。哎，爸，你回来了。哎，对了，爸，我明天要缴学费跟教材费，要5000块，今天先给你拿好不好？5000块？每次都缴那么多钱，也没看你成绩有进步啊！啊，你又不像你姐姐一样成绩那么好，每次考试不是考39分，就是考49分，好一点也才考59分啊！考得这么烂，还有脸跟我拿钱缴学费啊？哎，你很奇怪呢。啊，他考那个39分、49分，还不都是你生的？啊，是怎样？现在就是不让他去念书，是不是？啊，不要吵我了，我今天没钱了，改天再给。哎，爸妈，我要去图书馆念书喽，今天不回来吃晚餐了。
站住！你要去哪啊？我刚刚已经说过我要去看书啊。女孩子念那么多书干嘛啊？一点家事都不会做的有什么用啊？你想想看，以后要是你出嫁了，什么家事都不会做的话，看你丢不丢人？妈，你看爸啦，今天很奇怪哎。哎，你不要太超过哦，我跟你讲。来，姐姐过来。现在女儿说要去图书馆，你也要对她那么凶啊？刚刚不是叫小西瓜要像她姐姐一样多读书、多用功一点？哼，你是怎么了哈？啊，你是在外面哦，在公司受了气，回来啊对我们发脾气哦？我们公司今天开业务检讨会，业绩啊这个月没有达到标准，被董事长定了馒头包，所以啊我才会不开心啊。结果你们不但不体谅我，反而还拿一些小事情来烦我，我发一点小脾气都不行哦。孔子来了！有吧？孔老师啊，你来啦！亏你还是读书人，我在2500多年前讲的话你都忘了。哦，是哪一句话，孔老师？那时候啊，我讲过一句话：有颜回者好学，不迁怒，不贰过。有颜回者好学，不迁怒，不贰过。孔老师，有颜回者好学，不迁怒，不贰过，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啊，我从前有个学生叫颜回，他十分的好学，而且啊，他不会迁怒别人，而且不会犯同样的错误哦。孔老师啊，那个迁怒啊是什么意思哈？迁怒的意思就是说啊，把对别人要发的怒气啊，发泄在不相关的人身上啊，就像柳爸在公司啊被主管骂了，心情不好，回到家里啊就对家人发脾气，这啊就是迁怒。孔老师说的很好啊，我啊不应该把公司的压力带回来家里，发泄在家人身上啊。小西瓜，爸爸等一下就去拿学费给你哦。今天啊都是爸爸不对，不好意思哎。不会啦，可是爸，那你这个月的生活开销够吗？够，读书要紧，你先拿去缴哦。只要这个月你妈妈不在购物台买东西呀，开销应该还够用。不要迁怒到我这边来哦！我跟你们说哦，如果我这个月没有零用钱可以买东西的话，哼，你们这个月也不要想有好日子过。哎呦妈，拜托你不要迁怒到我们身上啦！小朋友，你是否因为受了气，心中不开心，就对别人大喊大叫呢？其实把这种怒气发泄在无辜的人身上，这种行为就叫做迁怒。今天教的有颜回者好学，不迁怒，不贰过。意思就是说，我的学生颜回，他不会随便迁怒其他的人，所以我们要学习颜回不迁怒的好修养，这样别人才愿意与你亲近哦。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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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瑞咪发嗦，嗦哆西拉嗦发咪瑞哆哆瑞咪瑞，呜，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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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个就是狗，公鸡咕咕，小猫喵喵，小猪咕咕咕。今天又是美好天气，大家来唱歌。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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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瑞咪发嗦，公鸡咕咕，小猫喵喵，小猪咕咕咕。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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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瑞咪发嗦，呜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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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青蛙来唱歌耶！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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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，啄木鸟打节奏，老鼠吱吱，水牛母母，咩喵咩咩咩，欢迎大家一起参加动物音乐课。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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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瑞咪发嗦，公鸡咕咕，
小猫喵喵，小猪公公公。千万不要错过派对，大家快集合，保证让你快乐无限快，不要再站着发呆。哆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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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瑞咪发嗦，一起哈哈，一起啦啦，一起嘎嘎，一起耍耍，哈哈啦啦嘎嘎耍耍，快来上课啦！我有好宝贝，快乐 every day。葡萄姐姐，你看我折了一个纸船呢。哇，西瓜哥哥，你很厉害哎！不过你为什么要折纸船啊？哦，因为啊，今天老师呢给我们出了一个家庭作业，他说要做一个可以浮在水面上的东西，所以我就想到船啦。这个题目很有意思哎，船可以浮在水面上，所以船可以载人在水面上航行。不过小朋友你们知道吗？不是所有的船都可以在水面上航行哦。这个问题啊，真的也很有意思哎。那现在呢，就让小朋友来猜猜看哦，到底哪一种船是可以在水面上航行的呢？来看看布告栏给我们的提示吧。第一个提示是邮轮，第二个提示是货柜船，第三个提示是飞船。到底哪一个才是正确的答案呢？现在是跳舞的时间，小朋友赶快站起来，和我们一起动一动哦。猜猜答案在哪里？等等回来告诉你。天空就像爱的大家庭，好多星星都住
可爱的小男生。我叫叶俊豪。今天的麻吉是俊豪与永轩，稳重的俊豪与大方的永轩，两个人有着非常好的默契哦。永轩说他在认识俊豪时就十分喜欢他了。今天彩虹姐姐特地带了一份小礼物，要来跟这两位麻吉一起分享。彩虹姐姐啊，今天带了一个蛋糕哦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吃吧。等一下，彩虹姐姐，我们要先洗手。哦，我们要先洗手哎，我都忘记了。好啊，那我们现在就一起去洗手。我要洗手了。等一下，要先卷起袖子，我都忘记了。要先卷起袖子来，这样才不会湿湿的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呢，要把水开，把手先淋湿。来，换你。彩虹姐姐换你。好。然后呢？要用肥皂搓一搓，每个地方都要搓。手心，然后手背，对不对？还有哪边？手指缝跟手指甲。啊，手指甲也要洗干净哎。对啊，因为手指甲有洞洞，也会细菌也会跑进去。不白为了用线，哇，我好厚。你的虽然很白，但是不好吗？那我们这差不多可以冲了。哦，洗干净了耶。如果家里有洗手乳，也可以用洗手乳，所以可以用肥皂跟洗手乳。哎呀，我先洗的耶，你干嘛抢了？他说不能玩，我不算比较好，好吧？把手冲好以后，要用手把水捧起来，放在水龙头上面，这样的话水龙头这边也要等一下哦，不会有泡泡。还有外套，然后要把水关起来，就把水关起来，然后要用摸，弄错了，要用毛巾把手擦干净。擦好了。哦，那现在我们就可以一起去吃蛋糕了，耶！小黑熊跳出来，大大手掌摆呀摆，小朋友快点来，跟他比比谁厉害。小猴子跳出来，红红屁股摆呀摆，小朋友快点来，跟他比比谁高乖。大家来做好朋友，握握手 say hello， 一起来和动物变成好朋友。大家来做好朋友，握握手 say hello， 一起来保护动物学会爱，一起来保护动物学会爱。没有好宝贝，快乐 every day。小朋友，你们都已经知道答案了吗？到底哪一种船可以在水面上航行呢？是游轮、货柜船还是飞船呢？正确答案就是邮轮和货柜船，这两种船都是大型的船哦。邮轮是专门载游客到世界旅游的船，而货柜船是专门载货柜把货物送到世界各地的船哦。船的种类啊有非常多种，有专门载运石油的游轮，还有专门捕鱼的渔船，跟保卫国家的海军军舰。另外，端午节啊，我们看到划龙舟，其实呢也是船的一种哦。可是西瓜哥哥，飞船也是船啊，为什么它不可以在水面上航行，而是在空中呢？飞船啊，其实本来就是专门在天空飞行的交通工具。在这个飞船的上方呢，有一个非常巨大的气球，里面装着比空气还要轻的气体，所以呢，它就可以在天空飞喽。我懂了，这种交通工具长得像船，所以叫做飞船。飞船是不可以在水面上航行，而是飘在空中，和所有的船是不一样的哦。那小朋友，你们坐过船吗？坐船是不是很好玩呢？那悠悠好宝贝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瓜哥哥。如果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可以按这里按个订阅，就可以常常看到我们了。如果想要看到更多更精彩的节目的话，还有影片都可以看这里哦。